请师傅开示一下好奇害死猫。什么？好奇害死猫这句话。那害死猫啊？就一个猫的猫啊？对对，猫不是很好奇吗？就是好奇害死猫这句话。这个可能是一个典故吧。好奇这个害死猫啊？应该可能是猫可能会有一个什么事情，这个什么事情，这个跟猫有关系啊？害死猫应该是一个典故吧，可能是一个故事吧。有一个好像有个电影的叫《好奇害死猫》这叫其实它是一个，我想想是一个西方的谚语了。他说呢，因为猫呢有9条命，它怎么都死不掉，对不对啊？但是这个猫呢，虽然它有9条命，但是它最后呢，恰恰死于自己的好奇心。对，就这个好奇心的问题。因为他说好奇心可以使自己丧命，就是说，其实不是真的好奇心把猫害死了，只是说猫。说可能讲的是有一个好奇心太强的猫，他想知道餐桌上的罐子里到底是什么。听得懂吗？然后呢，他这看见坛子里呢有一种烟出来，他非常好奇。这个猫呢，一般呢是有9条命，被人家杀不死的。结果呢，他为了好奇这锅子里到底是什么东西，他一下子就掉进了滚烫的那个锅子里了，一命呜呼。这个就是告诉我们，不要做个好奇过剩的人，什么事情不要去，我一定要盘根错节的问到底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好了。对。那请问师傅，是否不打听也是一种戒律呢？所以就是不闻不问呐。有的时候我们说修到很高境界的时候，很多人就是说我们要就是眼耳鼻舌身意都要锁住的呀，不要去听，不要去看呀。明白了吧啦？明白了。好了。所以就是说讲，有时候我们去看多了或者去想多了，都会给自己添很多麻烦。对呀，你不该看的你去看它干嘛？明白了。好的，感恩师傅。